岛的洪水。死亡善知识，各位朋友，大家晚安。我们继续来讲解我家的风水。我家的风水大如无量无边虚空世界的天，我家的风水小如我们不可摸、不可测、不可想、不可说的境界，这个都是为天。所以天的境界啊，不可说、不可计量。我们眼前所看到的天，它只是一个范围而已，不是真正的天。真正的天是在我们心灵之中。所以我们在人世间短短几十年之间，我们所体悟的，我们所面对的人世间的酸甜苦辣喜怒哀乐等等呢，都是每个人最大的享受，也是最大的福报，也是我们最多的烦恼。我们常常听到有人说，你在第几天第几天啊，我们要能够到什么天的境界，天国在哪里，极乐世界佛世界在哪里，一切都在我们的心之中。只有我们每个人力行啊这个法的布施的时候，我们就能达到天的境界。所以我们这一节继续来为各位讲解我们这个达天。达天的卦象叫风烈翼之风地观卦。在第一爻呢，第一个阶段呢，我们力行法的布施。法布施是非常殊胜的。每个人都在法布施，做爸爸的、做妈妈的，教导孩子也是法的布施；身为老师，教导学生也是法布施。所以世间上，无论王侯将相、贩夫走卒，个人尽个人的本分，都能够达天，能够达到天的境界。达到心安理得的境界是达天。曾经有一位信徒先生，他也在来到长吉山仙佛寺他来看我希望我告诉他传很多的法给他。我说很抱歉，我没有法可以传给你，我学的是易，易经的易易者也是一也，这个一和义是我的心而已，我实实在求一个心安理得就好了。这位先生呢，他就开始表达他修行的境界。他说他可以操纵世间的一切，他可以控制一切，他可以呼风唤雨，他可以将天神招来前面叫他使什么事什么令等等他就讲了很多很多。我说先生
你的天在哪里呢？你所造成的天界天神，那么好了，我现在眼前有一个石头，不是很大，而且在佛的前面呢，请你帮我用你的神通力，将它化到显现到佛的手中。他说：“我哪有办法？”那你不是说你有天大的能力吗？我说：“不要再骗了，不要骗众生，骗大众。你这样骗呢，你是一种给自己造恶业、种苦因、得苦果。你今天来的目的要什么？你讲。”他开始营业了，就是要借一些过路费。就是要去什么闭关，要去哪里闭关，要哪里闭关，要多少钱，怎么样？我说你闭关的地点告诉我，你修行的法是哪一个法？你的上师是哪一位？让我了解，我也有机会来一起参拜。因为我识破他的学，这一些行为。他就很对不起，对不起，我有空再来，就走了。过了一下子呢，有个在后面追着他的人是要他向他讨债，来了。他说：“老师，这个人问什么？没有啊，第一次来啊。”他这个人欠我很多钱，到处招摇撞骗。我说：“你被骗多少？”不好意思讲，我说：“你不能，也不能怪他。”怪你没有智慧，你不了解什么真正的修行。修行人就是做到问心无愧，修行人就是告诉大家以身作则，做到做人该尽的责任，才是真正的修行那么你贪心太重，你希望修行的人。给你很多什么神通力，给你怎么样？给你怎么样？给你能到第几天等等。这一位先生，对了，碰到一位法师的，他说我能升到第几天怎么样？我说你不能怪他了，你要有智慧。天的法则呢？我告诉你，天真正的天在哪里？光明的境界为天，智慧的境界为天，光明的心念为天。所以天不是你们一般所讲的，哇，我就能到，让你到第几天，什么天，什么天，错了。你要达到天的境界，首先的开始就是要布施，努力去做人该做的事情，上班该做的事情，我们把它圆满。做人处事，做父母，做子女，做员工，做老板，我们各自。尽责尽本分的时候，我相信我们都能够达天，否则任你吃再多的咒，任你讲再多的口头禅，我们也没有办法达天，也没有办法让我们心灵光明幸福。易经是大学，大学在易经。各位十方善知识，各位朋友，我们站在大地上，头顶着天，脚立着地，无论是天，无论是地，离不开我们一个心，这个心，良心，以心安的心。我们若是做人处事不尽责任。做丈夫了，没有履行丈夫的责任，没有履行照顾家的责任；做太太了，没有做到做太太的责任；做子女的，没有尽到孝道的责任。公司员工等等啊，我们都能尽职尽责的时候，我们心与天齐，这个叫做天之德啊。天德，
所以天德的境界没有办法用口来说，也没有办法用任何的经忏经典来解说。所以天的境界是在我们的良心和心安之中，我们才能够体悟到天的伟大。曾经有一位先生朋友啊，他也到现佛寺来拜王禅老祖鬼谷先师。好，他看到我书上写的一个顺天、和天、治天、达天、统天和圣天，开始他问我说呢，老师啊，我们怎么样才能胜过天？我们胜天何其的困难啊，我们都立在天与地之间，那我们才能够如何能达天呢？所有天的功德它已经示现在我们眼前所看到了，阳光它是代表着天，风代表着天，水代表着天，这三个大菩萨大如来它是代表着天。我告诉这位朋友先生，我说若是一个人心量很狭隘的时候，你要到达天的境界很困难。一个人思想没有智慧的时候，你要了解天是很困难。若是我们的心量打开，时时存着爱心，时时存着一个善良心，存着一个欢喜心、布施的心的时候，我们的心比天还大呀。这位先生听了以后非常的高兴，他谢谢我在寻求天的世界，那么我已经找到我天的世界了啦，谢谢老师，我要回家。过了几天呢，他又带了两三位朋友啊，他朋友呢他练习打坐坐禅了，因为他的老师告诉他，你坐禅要静过第几天几天几天一直静啊，他一直在想象着多少天，结果忘了尽本分。啊，所以每天回来都打坐，白天也坐坐，晚上也坐，啊，白天也不工作，到办公室呢，他也找时间就躺在旁边坐。那问我这样怎么什么时候才能达到天？我是走火入魔，入地狱之天。不是进入虚空光明之天。这位他的朋友听了以后哑口无言，他说老师怎么告诉我说啊，哪一天怎么样上去怎么上去。我说你的心不安而做足你的尽孝道没有尽啊，作为先生作为爸爸的尽的责任没有尽，那么你光在那边做能升天吗？骗人的。你做那光在那边做你修行能渐进吗？是骗人的啦。所以各位朋友，宗教的法门太多，我们每一个人第一我们要遵守政府的法律，第二我们要遵守做人子女的责任，第三我们要遵守做人为人父母的责任，再来呢我们要啊作为公司员工应尽的责任，我们要作为公司经营企业老板的责任。那么在这个情况之下呢，我们就能达到天的境界。若是违背了这些法则，你要达到天的境界是很困难很困难啊。各位十方善知识们，修行的法门都示现在我们生活之中，修行的法门都凸显的啊万生万物的调和。每个人有他的立场，每个人有他的利益和关系，每个人也有他的责任与义务。那么我们责任义务尽调和，
我们做了，我们就是最大的修行，也是达天的境界。因为天它是光明的，天是智慧的，天是没有计较我们的。尤其呢，天之下呢，有风有水有光，日月星辰，啊，时时刻刻在给我们光明。那么我们学习日月星辰、风水光的心，那我们的心也已经达天，已经达到跟天的境界同等的功德。哎，鬼谷先师啊，一再的强调告诉我们，我们要学习天的心量，学习天的雅量，学习天的包容心的时候，我们心就能达天了。所以我们例行法的布施，好，例行法布施呢，好，也是达天的第一个阶段。第二，谦虚益人我。第二，谦虚。人在世间上最苦恼就是不会谦虚的人，很多修行也好，不修行也好，都在凸显自己的能力，都在凸显自己有十八般武艺，都在凸显自己有多少的兄弟可以为谁报仇。各位不要忘了，你要报仇的人就是你多生的父与母，你的老公、你的老婆、你的子女、你的恩人啊，三思而后行。所以我们每一个人一睡觉的时候，一个人都不知道是谁，但是醒来的时候，我们满脑子的烦恼都来了，这是黑暗之天啊。易经是大学，大学在易经，为心信教，尊天法地。各位死亡善知识，各位朋友，夜已经晚了，我们要睡觉的时候，睡觉之前，我们不妨坐下来，静静的想今天的事情，反省今天的事，啊，了解我们今天所做的事情有没有圆满，我们所做的事情人与人之间相处是不是达到和谐，是不是谦虚呢？这是一个人非常重要的人生课题。若是我们今天要睡觉以前，或者每天睡觉以前，我们能够静静的回忆反省今天所做的事情的时候，那么我们啊，就是在修行，要达到天的境界了啦。好，我们坐下来往内看，往心看，因为天和心一样的大，我们的心呢，比太阳系的九大行星还大，我们的心大无其外，细无其内啊。所以我们的心，我们静下来，我们好好看自己今天做的事情，做的对不对？有没有对得起良心？有没有尽本分？有没有尽责任？我们不妨享受一下今天回忆、反省、冥想的美食。若是我们每天能这样做修行的功夫，有一天我们呜呼哀哉一气断的时候，我们就不必从头来反省我们几十年来每日所过的一切对得起良心或者对不起良心的事情，我们就不必再反省，我们就直接可以回到天，任何一个天的境界。所以鬼谷先师告诉我们，我们要达天第二个阶段就是要谦虚，利益人和我，利益自己，益人益我，利益自己。啊，最近呢，啊，我们国家领袖呢，总统陈水扁先生，啊，他一直在告诉大家要谦卑、谦卑、谦逊。他在代表着整个全民，
也在领导着整个全民，大家要谦卑，谦卑看心，看良心，问良心，这就是打天。所以我们现在总统陈水扁先生已经在打天的境界，相对也在带领着整个全民都能够谦卑、谦逊、谦虚，那么每个人已经达到天的境界。当我们达天的境界的时候，你会利益的整个全民，也会利益的自己啊。各位死亡善知识年轻朋友，我们要学习谦卑，谦卑是我们最大的财富，谦逊是我们最大的富有，谦卑是我们能够达天的境界的最好的基石和我们踏脚板。若是一个人不谦卑，都往上看，时时告诉自己能做什么，这种人永远在天底下没有办法达天，他的天是黑暗之天、不满之天、共高毁谤等等不安之天啊。所以鬼谷先师王禅老祖呢告诉我们，我们要达天，达天的境界，第一力行法布施，第二谦虚易人我，再来呢诚实得人助。诚实，我们在世间上短短几十年之间，我们很多人就是不诚实啊，到处装谣、招摇撞骗。当你骗得了他人，骗不了良心，骗不了天神，骗不了我们的祖先，骗不了我们的冤亲债主，罪上加罪呢。所以各位要小心，我们要诚，要实在啊！因为现在生活的形态不同，时代背景在这转化，年轻一代人啊，他的诚实度呢，可能我建议大家自己要重新检讨，重新调整。啊，骗得来尽量骗，社会上的骗局太多，各位不要贪心，就不会被骗。否则贪心啊，被骗是自己得到的恶果，怪谁怪不了。所以大家要有智慧，有智慧的话，那么我们做人处事呢，我们就能心安，很安静的啦。鬼谷先师告诉我们，好，我们要谦卑，就看心，看心也在反省自己的福德，好，反省自己的道德，反省自己行功立德，反省自己做好事做多少，这都是鬼谷先师给我们的达天的基本法则。所以我们要到达天的境界，一定力行法布施，努力去行去做，好事传天下，坏事不能传。尤其我们在媒体的记者啊，各种杂志的工作者，朋友们要记住，力行法布施，将正法传给大家，让大家心安，那你就有功德。若是你专门写一些啊妙论啊，写一些不利于社会大众的报道的时候，这个因果你自己去负责，因果你的父母子女你们去负责。所以各位不能承着说我有笔就能写什么，我告诉你，笔是让我们造恶业的桥梁和工具，若是我们将笔用作好的地方去好好发扬好的话，利于大众的妙法的时候，你就是功德无量，就是功德菩萨了。时间的关系，到这里一个段落。
敢有想要了解什么是生活易经？大家学易经，易经风水面面观，运用易经风水的角度融入生活，让你了解中华文化道统、易经风水学的内涵。每礼拜拜一到拜六，早起时六点，请准时收看易经风水面面观，让你拥有不同款的人生哲学。卫星电视台，易经风水创造卫星世界，请收看卫星世界，用心看台湾。